听说这种干粮硬的跟砖头一样，我之前不知道，但是我买回来了。从我上手的第一感觉，确实这个东西非常非常的硬。当我们打开这个包装之后，它这里面就是这么一小块一小块的。我相信这一小块的热量，还有它的那个什么其他的什么养分，就足够等于你吃一顿饭了。而从这样看的话，这个东西其实一点点都不像一个砖头。这货上面不是写的是军用干粮吗 ？M9。那么咱们还是先当做一个美食节目一样啊，先吃一口，告诉大家这个军用干粮究竟是个什么味道。其实看着这个质感还是挺好的，其实一点点都不硬，一点点都不硬。那么好吧，咱们现在就先尝试一口这个军用干粮。这不是饼干的吗？这就是饼干。这货应该叫它为压缩饼干更合适一点吧。我又遇到一个虚假宣传的淘宝店，我一定要给它一个差评。怎么感觉这货变大了？真的变大了！我再尝试一下，喝下去一口水会怎么样？也不会怎么样。正如我之前所讲的，我买了非常非常多的这样的干粮，买了这么多，咱们就要一次性玩个尽兴嘛！来呀，快活呀！来一勺冰糖雪梨，看它究竟会不会膨胀。这个也并没有膨胀的特别的多，半个小时之后的成果。那么好吧，咱们现在直接进入下一个环节，那么就是干粮和微波炉在一起究竟会有什么样的神奇的化学反应？哼！我操！要烧着了！我去！不对，这货是已经烧着了。所以说，今天得出来一个非常重要的结论啊，就是如果你买了干粮，如果你想吃热的干粮，那你千万别放到微波炉里面去加热，这是个非常愚蠢的行为，并且它的味道啊，我现在尝给你们看。咖啡色鸡肉啊，现在它是这样的，它本身是没有任何夹心的，但是被我咬了一口，它就变得有夹心了。接下来我们就来一起测验一下这个干粮究竟能不能够被点着。我也不知道这个是代表什么，但是我就觉得如果把干粮给点燃的话，应该很好看吧。成功点燃，虽然说也没有燃多久吧。